日本岩手县立盛冈北高等学校为了纪念成立50周年，在明年要带领学生来进行海外研修活动。副校长韩和江研哉特别在日本台湾教育中心日本事务局所长郭燕娜的陪同之下来拜访花莲市公所，希望双方可以在友好城市基础下加深在教育方面的交流，让两市之间的情谊可以更紧密。副校长，五号下午，日本岩手县立盛冈北高等学校副校长韩和江研哉以及英语科老师久保朱妹，在日本台湾教育中心日本事务局所长郭燕娜的陪同下，特别拜访了花莲市公所，希望在明年能够促成更多交流。今うちの学校今度50周年を迎えます。でその記念事業として、お金をぜひいっぱい国際交流とか生徒に使いたいという目的でありました。でいろんな学校を考えていろんな国を探したんです。その中でやっぱり台湾が盛岡市との関係がありましたので、それでぜひカレンの方とも交流してという形でこのカレン市を選びで今来た次第になります。で中身としてはやっぱりいろいろ文化交流であるとか、まあ、お互いに知らない文化であるとか原住民であるとかいろんなことをお互いにシェアできて、英語とか、中国語とかも含めてコミュニケーションできればなと思ってました。花莲市公所致力拓展城市外交，借着国际间的交流，让更多人体验台湾的风土民情及认识花莲的山海之美，并带来观光旅游商机。在今年度后，家燕也会持续的来做姐妹市跟我们友好城市的一个交流，尤其是在今年是一个除了疫情之外，我们今年可以有一些突破后，那可能我们3月多4月多就会有一个直航到与那国岛的这个部分，那未来也希望我们更多的城市都能够有一些可能在直航，我们会持续的在一些努力，那我们希望有一些文化跟一些不只是我们走出去，那也更可以将我们的友好城市的乡亲后带来花莲。花莲市公所同时希望透过民间交流，借由学校、社团及企业进行教育、体育及经贸等互动，不仅加深两市之间情谊，也让花莲的孩子有机会接触国外的学生，提升语言学习，拓展国际视野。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